普京大力推销军火，却遭到了西方的嘲讽。俄罗斯武器真领先全球几十年吗？观众朋友、网友朋友，大家好，我是付天少。在俄乌冲突仍在持续，俄军并未展现明显技术优势的背景下，普京在莫斯科的军备展上的讲话遭到了西方国家的嘲讽。据路透社报道，普京表示，俄罗斯珍视以拉美、亚洲和非洲的牢固关系，并准备出口全方位的武器，从小型武器到装甲车、大炮、战斗机和无人机，几乎所有这些装备都在实际作战中使用过不止一次。更夸张的是，普京称俄罗斯的武器比外国同行领先数年，甚至数十年。对此，路透社嘲讽说，乌克兰战争爆发近6个月，俄罗斯军队的表现比预期的要差。这场战争迄今为止已证明，俄罗斯武器工业并没有令人信服的表现。俄罗斯现在是全球第2大军火出口国，每年的销售额大概在150亿美元左右，其主要客户是印度、中国、埃及、阿尔及利亚等等。现在呢，中国几乎不再从俄罗斯采购武器了，而西方国家的武器系统又大量蚕食印度的武器市场。埃及也在美国的施压下放弃购买苏35战斗机，阿尔及利亚开始更多的选择中国武器。所以，普京要想继续推动俄罗斯军火出口大国的战略，正面临着非常严峻的考验。西方军事分析人士表示，乌克兰战场或许会毁了普京的武器推销计划。伦敦国王学院战争研究系高级讲师路斯称，俄军对乌克兰的战争对俄罗斯的军事信誉来说是一场灾难。俄军的表现是他们武器非常糟糕的广告。俄罗斯某些精确制导的导弹的故障率高达60%，很难再吸引到有需求的客户。现在的问题是，俄罗斯武器在俄乌战场上表现真的很差吗？还不能这么说。但普京的说法也明显夸大了俄式武器装备的水平。首先，俄罗斯空天军的主力战机苏35的空战能力得到了战场的检验。到目前为止，苏35虽然有被地面武器击落的报道，但是都是在执行对地打击任务时出现的。其关键是该机型缺少精确制导的武器。然而，该型机在空战中的表现却非常强悍。俄罗斯的一位王牌飞行员先后击落了12架乌克兰的军机，就证明了这一点。其次，俄罗斯的野战防空系统实力仍然超越美军。无论是土耳其的 TB2 无人机，还是乌克兰的其他战斗机、直升机或者无人机，都没有像纳卡冲突一样对战机造成严重影响。其中的关键因素就是俄罗斯的野战防空系统性能强悍，包括道尔、铠甲武器系统都表现优秀， S-400防空导弹武器系统也表现不俗。最后，俄罗斯在高超音速导弹领域仍然处于领先地位，特别是匕首高超音速导弹在战场上的首次使用，对西方国家也形成了震慑。因为到目前为止，没有任何一个西方国家，包括美国，拥有成熟可靠的高超音速武器。所以，普京所说的俄罗斯武器在全球领先的，恐怕只有高超音速导弹。而未来出口前景比较好的可能是俄罗斯的野战防空系统。当然，苏35战斗机也有一定的出口前景。先进武器装备的出口对俄罗斯来说是国家战略，但是以后的日子恐怕不会太好过了。主要原因有这么几点：首先，俄罗斯的军工需要在未来几年优先补充俄军在战场上的损失，这个缺口可是非常大的。第二，俄罗斯在西方制裁的情况下，生产精确制导武器和先进雷达、光电设备面临着一系列的困难。这从乌克兰战场上被击毁的俄军武器中所使用的西方芯片的情况就可以看出来。第三，西方的制裁将会进一步压缩俄罗斯武器出口市场，有些国家开始退掉订单，比如埃及就退掉了苏35战斗机，菲律宾退掉了米17直升机，印度也退掉了直升机的订单等等。总体来看，战场上的战果是军火出口最好的广告。
但是也可能会造成负面影响。就目前俄乌战场的情况来看，俄罗斯军工的优势并没有得到充分的展现。好，今天的评述就到这里，谢谢大家收看，我们下期再见。